近日被众人称为人间毒蛇的李成儒爆出娱乐圈的一些真相，什么奔跑吧，什么浪浪吧，我觉得有什么意义呢？并吐槽点名《奔跑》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等综艺节目毫无意义，对演员的演技提升毫无作用，并且数据全是花钱买的。在某些资本的操控下的流量、粉丝以及炒作，很多数据都是雇水军买来的。在视频中，李成儒还爆出，现在大家所看到粉丝围怼机场、送花给偶像，都是其经纪公司花钱雇的，并且还爆出了具体金额。宾馆围追堵截，在机场围追堵截，原来都是花钱买来的。说一跟头能拿500，举着鲜花冲上前去，把花塞到这个你能塞到他手里的，起码给300。一边在边上起哄架秧的那个那最少也得拿200。虽然这些事情大家都是心里清楚，但并没有人将这些事情当面说出来。而李成儒是娱乐圈第一个敢站出来将这些事情曝光的人，实在是佩服他的勇气。估计现在娱乐圈所有的偶像艺人，现在恨不得拿起板砖砸李成儒家的玻璃。所以在这里奉劝各位，追星一定要理智，不要被这些偶像明星的外表所欺骗。